们没法做下那种承诺，因为他们相信 hiphop 是用金钱矛盾不断冲突。本身就比霸气外露，因为强气就能乐，在其中表现自己是我太多。不什么猪肉光明在家，现在我就算是个硬仗，我们一个人全是正气昂的万人吹天呐。这七年让我 always stay on top， yeah， 不忘初心的翅膀 shining never stop。全都是 useless， 新时代的序幕揭开，全世界更成为我们的 greatness。 不用可以摸。